Welcome back to Mina and Toby's Pedia Maze. 欢迎回到米娜和托比的百科迷宫。我是百科妈妈 I'm Mama Pedia， 你的知识向导。上一集，托比和北托搭上探险飞船，打败米娜身体里的病菌，让她终于恢复健康。今天，米娜和托比来到澳洲森林，他们遇见了慢吞吞的无尾熊。本来以为这会是一趟轻松又可爱的任务，没想到森林竟然失火了，动物们陷入危险。米娜和托比该怎么做才能拯救这些森林里的朋友呢？节目最后别忘了 English Fun Fact Time， 还有跟我一起学西班牙文，准备好了吗？ Vamos！ 百科迷宫大厅里，在马蒂博士、托比和北托的细心照料下，米娜终于完全康复，又变回那个活泼灵动的小女孩。米娜开心说：“托比，我们接下来要去哪里冒险啊？”北托笑：“你现在感觉怎么样啊？”米娜信心满满：“超级好的，活力十足。”托比松一口气 Phew, that's great! 那我们先去吃冰淇淋吧 ！Ice cream time, yay! 马蒂博士笑着摇头：“哈哈，没事就好。你们可以继续开启下一扇门冒险喽。”北托认真说：“那我也该回去完成我的任务了，后会有期啦。托比，记得好好照顾米娜哦。”托比自信爆棚 No problem， 我可是最强、最勇敢、最 fluffy 的守护熊熊耶！北托和马蒂博士微笑挥手，走进光影中消失了。米娜和托比站在一扇发光的门前，门上刻着一只Koala 无尾熊。这门看起来好可爱，应该是个轻松任务吧？好可爱。米娜兴奋说：“我现在好得很，地心、太空通通没问题。不过无尾熊真的超级可爱耶，我们就从这里开始吧。”米娜推开门，一道光闪过，他们来到了一片绿油油的大森林。托比手环亮起。2019年9月，澳大利亚维多利亚州吉普斯兰森林带。米娜张大眼睛：“哇，这里是澳洲的森林吗？空气好清新啊！”托比点头。Yep，Welcome to Australia。树上有可能会看到无尾熊哦。四周都是高高的尤加利树，空气里有着清新的叶子香味。远方传来咚咚咚的声音，是袋鼠在跳。树上还传来无尾熊咀嚼叶子的声音，超级悠闲。米娜和托比各吃了一块翻译饼干，立刻能听懂动物说的话。米娜开心地跑过去：“哇，小无尾熊，你叫什么名字啊？”无尾熊慢吞吞地说：“我叫乔，你们是谁呀？”托比很有礼貌地鞠躬。Hola Koala Joe， 我是托比 ，The coolest guardian bear in the universe。这位是米娜，冒险界的 superstar。Koala 乔懒懒的眨眼，喵。
冒险听起来好累，我还是继续吃叶子吧。米娜笑，哈哈哈，你真的好趣哦。这时，米娜看到一只跳来跳去的袋鼠，马上冲过去。米娜兴奋说：“嘿，袋鼠大哥，你跳得好高啊！你可以教我跳吗？”袋鼠自信地甩尾巴：“我叫跳跳，跳高没问题。”托比拍拍胸口 Vamos 比跳高，我可是跳跳界的皮卡丘。托比用力一跳，结果一滑，啪，摔个四脚朝天。米娜笑到不行，哈哈哈哈！托比，你是在跳高还是在表演杂技啊？托比装酷，拍拍自己身上的毛。这是我的招式，叫熊式360度翻滚落地技，懂不懂啊？米娜和动物们全都笑翻了。哈呵呵呵。突然，远处的鸟群惊慌飞起，刺耳的叫声打破了森林的宁静。小动物们开始到处乱跑，空气里出现一股烧焦味。米娜警觉地抬头，托比，你有没有闻到？好像有烧焦味耶。托比闻一闻，脸色一变。Oh no, it's fire！ 森林失火了！不！一阵热浪吹过来，远方的树林冒出浓浓的烟，火光闪啊闪。可是，科阿拉乔还在树上慢吞吞地吃着叶子，好像什么事都没发生。米娜着急大喊：“乔啊，快下来啊，要烧过来了啦！”科阿拉乔慢吞吞地说：“我？那我再吃一片叶子。”托比急到跳脚 Amigo, no más comida！ 你再吃就要变成 Koala Barbecue 了啦！米娜和托比冲到树下，米娜爬上去，一边擦汗，一边抱住科阿拉乔。米娜喘：“乔，你的动作真的太慢了啦！托比，快帮我！”托比接住科阿拉乔 ，Got him！ 来，到我熊熊背上，我们快跑！托比边跑边大喊 ：“Corre，跑啊！我们还要救其他动物。”火越来越近，热浪一阵阵打在他们脸上，空气都快被烧光了。米娜和托比带着动物们拼命奔跑。托比的手环突然亮起，跳出任务画面，把至少10只动物带到河对岸安全区，限时5分钟。米娜喘着气：“托比，我们要加快了，火快追上来了啦！”托比背着科阿拉乔，汗水直流，喘大气。Claro que sí！ 我是最强守护熊，还有4分钟，我们可以的。米娜带着袋鼠一路跳跳跑跑，托比咬牙撑着，抱着科阿拉乔和小动物往前冲。米娜忽然停下来，脸色一变：“等等，托比，看一下手环路线，不对啊，这是往火的方向哎！”托比急得抓头。哎，caramba，是 bug， 我都快烧到屁股了，快修理！米娜手忙脚乱地点托比的手环。改好了，安全区啊！托比抓着小动物跳过一棵烧焦倒下的大树。Perfecto， 还剩不到3分钟，快跑！快跑！过
corre corre！ 终于，他们气喘吁吁地跑到河边，浓烟几乎追到脚跟，火光照得整条河都红彤彤的。米娜指着对岸大喊：“快，大家一起过河，剩下不到2分钟！”托比挥手鼓励：“跟着我走，别怕 ，We can make it！” 动物们一只接一只跳水、游泳、拖拉彼此，惊险地渡过河流。大家终于到了安全的地方。安全区里，米娜和托比喘着气，看着刚救出来的动物们。有的动物紧紧抱在一起，有的倒在草地上喘气，还有一只小袋鼠一边啃草一边掉眼泪。一切终于平静下来了。科阿拉乔慢慢爬上一棵新树，打了个哈欠，说：“谢谢你们，我可以继续吃叶子了。”突然，托比的手环亮起，任务完成！托比大喊 ：“We did it！” 米娜又惊又喜，真的成功了耶！他们俩对视一眼，正准备开心大笑，却突然都安静下来，因为他们想到还有很多动物没能逃出来。米娜有点难过，我们救了10几只动物，但是还有好多没有逃出来。托比，那些动物该怎么办？托比揉揉眼睛，装作没事。艾米娜 ，Don't be too sad. We did our best. 不过我这双熊眼睛好像进沙子了。米娜抱住托比，两个人沉默了一会。远方火光还在烧，浓烟盖住天空。一道强光闪过，他们眼前一亮，身体一轻。米娜和托比回到百科迷宫大厅，他们什么话都没说，只是静静站着，直到门上那道无尾熊浮雕缓缓变成一颗闪亮的蛋白石，轻轻飘落在米娜手中。迷宫里很安静，但米娜的心里却吵得像森林火场一样。米娜握拳，认真说：“托比，这场火是不是因为地球变热才造成的？人类应该做点什么吧？”托比点头。是呀，米嘎，地球是我们的家，动物们也是家人。我们得告诉大家 ，Global warming， 地球暖化，可不是开玩笑的。米娜坚定说：“对，我们要当地球小英雄，保护家园。托比，我们下次冒险还是会帮更多动物的，对吧？”托比恢复笑脸，拍拍米娜的头。Claro， 只要有我在，米娜的守护熊熊，还有你这位超级冒险家 ，Nothing is impossible。两人相视一笑，准备迎接下一个冒险。哇，米娜和托比拼尽全力救出了很多动物，但他们也知道，不是每一个故事都能有完美的结局。有时候，真正的勇敢不是什么都做得到，而是愿意去做你能做的那一部分。小探险家们，留言告诉我，这一周你可以做什么事来保护地球呢？是随手关灯，还是帮忙做垃圾分类，或者是提醒家人少用1次塑胶袋？世界很大，一个人做不了全部，但很多人一起做，就能改变很多事哦。让我们一起为保护地球
尽一份小小的心力吧。一起来听听今天的 English Fun Fact Time. Did you know when the earth gets hotter, forests get drier, wildfires start more easily? That's why protecting the earth starts with small actions. When many people help, it really makes a difference. 你知道吗？当地球变得越来越热，森林就会变得越来越干燥，山火也就更容易发生。这就是为什么保护地球要从小小的行动开始，因为当很多人一起帮忙时，真的可以带来很大的改变。Aprendamos español. 今天要学的西班牙文是 Ánimo， 意思是加油、振作、别放弃。例如，运动会上，如果你想为班上同学加油，可以说 Ánimo, vamos， 加油加油。你有没有发现呢？我们节目开头说的 vamos， 除了出发吧的意思外，也可以表示加油哦。你都学会了吗？今天的冒险就到这里，别忘了订阅我们节目，给我们5星好评哦。下次再一起勇闯米娜和托比的百科迷宫，拜拜 ，Hasta luego。他们来到了一片绿油油的大森林。绿油油是什么意思？绿油油就到处都绿